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胖哈。今天买了一个水鸭子，2斤左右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道香酥鸭。现在给鸭子改个刀，屁股直接给了，直接放清水里面，再来点食盐和1个小时，花椒和孜然，小火慢慢给它炒，好香。把它弄起来，直接到案板上，用擀面杖慢慢的给它推。这个味道好香。好。姜蒜一起切碎，泡个淡盐水就更加干净。拿起来控干水分，准备15克的盐，先拿一半盐涂里面，另外一半盐就涂外面一层。涂这个香酥鸭就是要给它按摩，这个味道才会更香更入。打入刚刚炒好的香料，再给它按摩5分钟，再把姜蒜粒倒进来。最后来点高露白酒，封上保鲜膜，放到冰箱冷藏10到12个小时。时间到啊，好香！大姐姐把那些佐料给冲掉，把这些腌料给它冲一遍，上锅蒸，大火烧开，蒸40分钟。时间到，香气扑鼻。红薯淀粉用清水给它泡一下，来点盐巴、味精、酱油，调成拉丝状态。给它裹一层薄芡，开始起小米泡了，把鸭子放进去炸。好，给它翻个面。哇塞，真的太香了！这个不需要复炸，大概5分钟就可以了。好，可以了，准备出锅。哇，这个薄荷叶子哈，大一点，超级香。吃饭了，粉丝们先吃一份飘香10米的香酥鸭就做好了哈，真的太香了，我已经流口水了啊！哇塞，直接趁热扯一个腿，哇，真的巨好吃啊，外脆里嫩的，哇，肉质非常鲜美，里面的味刚刚合适，真的太好吃了。蘸点辣椒面，真的超好吃啊！